现在看到这个是加隆龙溪啊，那个加隆龙溪阿美族的话叫做嘎浪浪，那嘎浪浪什么意思呢？它就是像火一样猛烈燃烧的河流，可以想象它是多么的极端，一旦山洪爆发的时候。北宫北坡金门人爱歌舞，无世界也无世恶，一碗咸菜一碗粥，饮血爱也无奈何。台风带来了洪患，让加农农溪的名字短暂的跃上了报纸的头版，然而却也隐约透露着亘古以来这条河流的身世。数十万年以前，花莲溪流贯花东纵谷，向北奔腾，南边的秀姑峦溪因为向源侵蚀的作用，一点一点地将花莲溪的河水抢夺过来，最后形成了秀姑峦溪与花莲溪两大河系。大富正好就是这两大河系的分水岭，而加农农溪就成了花莲溪最南端的源头。花莲溪的上游的部分呢，被奇美那边过来的河流所抢，所以今天的秀姑峦溪是以前花莲溪的上游，再加上奇美啊那边流过来的一条河流合在一起。换句话说，现在我们的花莲溪啊是断头河了，就是上游被抢走了，它会老化，它水量不足，水量不足它就堆积，所以它堆积得很快，很可怕。这边堆积，那边下切，如果没有任何的人为的干预的话呢，这条河流极可能就变成秀姑峦溪的支流。所以这种地势的发展来看哈，对南边就本身就不利了，啊，河流本身的发展的趋势是往南。地质学家李思根说，加农农溪其实正一步一步地往南走，有一天它或许会告别花莲溪，成为秀姑峦溪的支流。这似乎已透露出南岸大富村潜在的忧患，偏偏这条河流又有着一副不稳定的怪脾气，时而静谧，时而张狂。这条河流的河床系数很大嘛，就是洪水枯水可以差到几百倍啊。哦，就是你不要有现在没有水，洪水一来你看看，对，那个一来它每小时下雨可以下到100公里以上，两三个小时下300公里，那个就这边就被长江三峡了，那个一下子压西南了，就河床系数了，就是洪水是枯水的500倍以上。那边还很深，那个时候水已经淹起来了，只要淹起来了啦，淹起来一直满起来，那个水很强嘞，我前面啊，那牵的过了不能过呢，两三四个人啊，牵的过呢。那你为什么不想要搬？我都这边住了太久了啦，70多年了的哦，啊弄。是啊，啊，我都70多岁啊，你。他一段时间哈，有淹过几次水。我没有，就上一次到现在而已。啊，较早拢唔捌啦，较早袂安尼呢。较早袂安尼啊。是啊，
唔多，敢那风太吹吹者，有诶泡沫触电飞害去安尼尔尔，袂讲像这安尼入土入骨安尼遐厉害。以前拢袂安尼。以前袂，都毋捌拄着咧。铁轨大概有多长？受损？1公里半多。它预估大概多久可以那个通车？目前是预计12号嘛，啊也许还要更久。最主要是桥梁。最主要是桥梁。桥梁都没有掉了啊，桥墩也有坏损。哦。现在河床都比桥高了，在大水来的话还是在淹了。上一次的情况跟这一次比起来，比起来这次严重多了。现在两个地方溃堤嘛，上次是一个地方溃堤而已，在这里到大富村都淹水，淹泥浆。他现在连上面那个村庄也有淹，那就是河水慢慢冲过去，有的是变得好像河川一样。阮老爸住50-60年，拢嘛唔爱发生这代志。伊迄阵啊还袂做南沙坝。啊了后做南沙坝了后，就迄条溪直直吞起来，吞管起来，啊水即马才直直流去这边来，这边土软，啊迄边南沙坝做落，伊就直直吞，伊就停底啊。即马拢流对咱的厝内啊，咱就袂抓你啊。即马过一摆条水来厝内去，袂抓你啊。桃枝台风的造访，在短短的2个小时之内，以惊人的速度。迅速地改变了嘉农农溪的地形地貌，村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十余座拦沙坝完全被土石覆盖，原本深峻的河床现在远远高出村落，旧有的河堤被埋没在河床的中央。我现在可以看到，这原来是一个灌溉用的小水沟，然后那个这个是新的。那个河道，它辟出来了，这也是它的预备路，啊，准备要冲到村子里面。然后可以看得出来，嗯，挡道，然后又往这边走。所以这是这次冲出来新的一个对新的对新的河道。然后这边呢，这边有一栋房子，也不见了，只剩下几片那个铁皮。前面还是一样有新的河道出来，更大。这是总共冲刷出几条？有2个，这个是旧的堤防后面有冲出来两个那个新的河道，然后底下那个新的河堤冲断的，那是又另外一个。所以一共有3个。对，而且这两个大的正好对准了，就是那个大丰跟大富村子，这是很危险，然后直接就下来。村子是在我们的那边，对对，后面那边最正面的。文史工作者贺克长期以来定居大富，为这个花东纵谷的小村落书写历史。台风过后，他却发现，不要说大富的历史，就连大富村都可能在地图上消失。我们在现场已经看过了，就是他已经找了3-4个50，都每一个都是50来米宽的那种水道，而且是彼此的对着大富跟大丰两个村。如果来台风啊，或者是大的雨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是不是要变成跟大兴一个命运？那这样的话，他们先走了，我们接着跟来，我们跟他们走，到时候花莲地图上面可能还有这个村子，但是没有了，村落不见了。跟现在的那个瓦盖一样，不见了。对于大富、大丰的人来说，嘉农农溪一摆动，村民立即有生死之忧。但是，对于嘉农农溪来说，改道却是生命的常态。它本身就是一条不断摆荡的河流。就是我们要了解一个冲击扇哈，从扇顶。到山端，对不对啊？中间叫山央，这个河流的流入呢，本来就是不稳定的，我们叫 shifting， 就是它会摆来摆去，会移动的啊。那么这种移动的河川是冲击扇的特性。
虽然摆荡是嘉农农溪的本性，但村落淹水也不过是近几年的事。究竟是什么原因使河水朝村落倾逼？答案似乎就在北岸的堤防。因为我一直坐到这边呢，坐到这边来呢，就把整个那个水就拦下来。这个河坝的水哈，在历史上大概民国五十几年哈，就往两边流，到现在两边流。每次大水大概是不是这边四就是那边四，就四六四哈，这样子轮流的。所以这个桥梁道路铁桥都会塞得很厉害，水两边流嘛。哎，然后他们是动了脑筋，就要把这个土地要占哦，他们要变成生生地。这150米一直还是沿这边走，整个水就把它拦到这边来。啊，所以这次的水灾还那么严重，就是因为这个堤防哦，不像堤防，还不是堤防嘛，最窄嘛。哦，往那边流的水，通通给它拦到这边过来了。翻开民国68年嘉农农溪流域的空照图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当时的嘉农农溪有南北两个分流。然而，在去年北岸的截流堤完工之后，嘉农农溪得以伸展的空间顿时只剩下一半。可是我们现在建堤防，有没有考虑到洪水来的时候，它的四周半径，哦？水流的那个横剖面，是吧？它原来的面积大，那水位低，对不对？能够减低它的流速，啊，流量是不会改变啊。但是现在我们把堤防做那么窄，原来啊这条河流的冲击上上面宽度啊，假设有500公尺，你把它弄成呢100公尺，甚至有几十公尺，那水被迫只好往中间集中，水位提高，流速加快。在这个时候，它的动能当然会把两边堤防把它挖掉。你别说现在没有水啊，洪水一来就吓死人了。所以这个堤防设计的问题是这一个。阿力跨公那边那个堤防哈，刚有下面影响？那不那个以前严重啊，那有影响。伊本来你做这边，即马水起来啊，变这边来啊，那无影响。伊个堤防。你应该做爱做地的，根本你做的就不是好多堤防啊，伊个就是那边要爱地的河川地嘛。阮迄天开会，我嘛甲讲讲，恁专家做代志就是做安尼，确实阮这无读册啦。哦，阮这无读册，若讲本来计划，迄个堤防，若做做地的，袂讲做斜的啦。你讲老百姓，算讲就是讲古早人讲讲，多咱的福气啦。其他不会讲。其实，打从去年比利斯台风来袭，大富的居民便起草了一份陈情书，要求政府拆除北岸的截流堤。但是，陈情书写好了，却迟迟没有送出。那时候我就是想写一个陈情书，让村民去联署。啊，不过有的村民吼。老实人做工啊啦，你说要盖个章，写个身份证号码，哎呦，这个可能哦会以后会有什么法律的那个那种，那个法律的责任有无吼？伊唔敢，啊，结果反应很冷漠。那时候我的陈情书呢就没有送上去，一直拖到今天呢。结果这一次的台风有没有？我们的大富村吼，我只有说满目疮痍吼。用这句话来形容，我想这次是应该很刺激啊，因为我们去年在做那个抗议的时候，大家也不愿意，除非就碰到事情、碰到灾害了，他们才愿意来做这个。但现在今年如果说我们在做这个河堤的问题，我想大家都会站出来。所以是这次的台风之后，大家比较愿意正视那个堤防的问题。对对对。譬如山下人，他们都很清楚那个拦沙坝的，问他们都知道，不是不用跟他说，这问题何在？就拦沙坝一坐就十几个，他们很清楚。但是他平时在过去，他们不愿意说出来，现在他们要说出来。我来托那秀，来蒙干那来做嘞。
在大富，有一半以上的居民是客家乡亲。擂茶是大富的客家人最钟爱的食物。为了传承客家的独特风味，大富的子弟蔡月伟自己经营了一家擂茶店。台风之后，蔡月伟被推举为嘉农农西自救会会长，原本保存客家原味的心情转化为护守家乡的动力。我们看到的公共工程，我们不要暂时不说它的品质怎么样，那看到公共工程它没有办法保护人民的生命财产，那这种公共工程而且又造成村民的恐慌，我是觉得说那种在心里的恐慌比较重要。所有的人遇到下雨第一个动作准备就要逃离，那好不容易在那边建立一个百年的基业，很舍不得，那种心理因素比那个外在的造成身体的伤害那种还要大。因为村民很简单，就是你未做堤防、未做北岸堤防这个节水堤之前，大家都没事啊。下雨来的时候，大水来的时候，河水自然分流，它大自然它会调节得很好，都没有灾害。那你一旦做了节水堤之后，从去年的碧丽丝台风，加上今年的桃子台风，只要3到6分钟，立即就可以感受到那淹水。只要它一溃堤，你要跑都来不及。水利单位哈，这样子设计，我是不怎么了解。我们一个工程设计，不完全站在一个自然的观点，也许还有其他的一种经济方面的啦，其他的政治方面的一种因素。那这方面呢，不是我的专长，我不便分析啊。那如果说我们说哦，北边的堤防建起来，然后有新生地产生了200多公顷，如何如何？我说这是一个非常错误的决策。你不要赶尽杀绝，让它无处啊可以这个可以生存。所以我想，你要征地，你不要跟河流争，尤其是我们花东纵谷里面特殊的地质构造跟地形，在这种发育的背景之下，就要考虑。所以我的建议是，类似这样子的大工程呢，能不能先做个环评？这个堤防做好之后，那边都没有水了，然后产生230甲的那个新生地啊。那这种一个逻辑也很奇怪啊，你产生230甲的新生地，然后把那个已经是使用的土地变成河川地，那2700甲的土地要变成河川地，为的就是要230甲的河川地变成新生地，这个什么逻辑我也搞不懂。为什么会在这边做一个节水堤？这是一个很糟糕的一种做法。然后做这个节水堤呢，是把这个嘉农农溪整条溪的一个生命呢都给破坏掉了，让嘉农农溪整个生命都给破坏，让它无法再重新有它的功能。请有关单位是不是可以立即啊对这个节水堤的工程来做一个评估？是不是我们村子？我们所组成的自救会，我们最大的愿望是这个节水堤一定要拆除，不拆除的话它永远是个噩梦。北岸的堤防究竟要不要拆？水利处的官员说还要再评估。在这段评估的期间，大丰、大富居民的安全依赖的是临时新建的土堤以及河床内10几辆砂石车以及怪手，日日夜夜赶工疏浚，与嘉农农溪进行一场时间的竞技。但是这样的竞赛究竟能支撑多久？好的，我知道现在大家坐在外面的车子里，一步一步的这样子。
你讲迄雨石楼楼到这门口遮个？对啊，啊，这是我只有看讲，阮这间厝都强要老去啊，啊，就规个紧紧来抢修，吊肉粽，搁吊石头来吞啊，啊，若无吞吼，漏掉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再去早上。啊，那天淹水的时候，你在这边吗？有啊，在这边啊。啊，晚上啊，晚上那个水很大，来到附近啊，水很大，通通过这边过来啊。过这边啊，没有过那不那在山里面去啊，过这边过来啊，没有下到那边去啊，通通水上淹在那边来啊，我说家里很危险啊，没有跑了，那个小孩子那么多了没有跑，不知道要跑哪里去。哎，你那个时候心情怎么样？哦，很乱呢，晚上不能睡觉呢。令人担忧的台风季节终于过了，嘉农农溪恢复了冬季干涸的面貌。这一天，大富国小的小朋友带着画笔来看看嘉农农溪的风景。就是台风的时候嘛，就有一些石头冲刷下来啊，然后有一些造成石流。为什么？那石头。河里以前也有这么多大石头吗？有一些些。那跟以前有什么不一样？以前是没有那么多石头，然后现在变很多了。你是画哪里？我是画这一块。画还有什么石头？这是什么？干什么？就是那个卡车。啊，这个是那个正在挖那个石。那个什么土石崩塌的那个怪兽，那你知道他们为什么会在这边发动那个？他们在这边是做什么？他们这边应该是为了要让那个水这样流下去的吧。啊，像这个你画的地方啊，台风以前也是长这个样子吗？不是。跟现在差很多哦，很多，以前很漂亮。啊，你觉得现在漂不漂亮？有点丑。鸿汛期终于过了，大风大富的阿公阿嬷暂时松解紧绷的神经，在河边嬉闹歌唱。人生或许就是如此，再无奈也仍然要歌唱。如果嘉农农溪会歌唱，不知明年他将唱起什么样的歌。
北埔，金门人爱歌舞，无乞丐也无乞恶，一碗咸菜一碗桥，饮血爱也无奈何，无奈何。